我们再来分析一下吴献甫这个人。我也觉得这个人物啊，确实是个新人，是文学史上，在中国的文学史上很少出现这个人物。这个读这个小说会感到一种崭新的气质。虽然他写的是资本家啊，他也有批评。我们想想啊，中国古代的文学，它整个气质，我说的是整体上来说，是比较重阴柔之气。整个中国古代文学，阳光之气相对缺少，是不是这样？是吧？古典诗词里面，你看都是感伤的、抑郁的，是吧？伤春悲秋写的很多，比如说那个什么“沉沉灭灭清冷，冷冷清清凄凄惨惨戚戚”，是吧？乍寒乍冷时节最难将息。这个李清照的《伤春悲秋》啊，这种呢，在中国的诗词、中国的文学作品里面呢，表现是大量的。你们可以做一些统计啊。虽然也有些像李白、苏东坡、辛弃疾这样的豪放派，是吧？这像苏东坡是非常豪迈的，大江东去，浪淘尽，千古风流人物，是吧？像李白也是这样。但整体而言，特别在诗歌、在文学作品里面呢，这种豪放的、阳刚的，好像不是主流，更多的是阴柔的东西。在小说里面也是这样，小说里面呢，这个出现了有些像张辉、武松、李逵，这都是英雄角色，大家读了很痛快，是吧？这都豪放了。这些英雄人物啊，都是性格比较夸张的，就把他的豪放的一面呢，极度夸张了，啊，放大了。所以这个古代小说里面写的像这些人物啊，这些英雄的角色，是吧？其实啊，都是比较夸张的，性格夸张的，就是往往把他豪放的一面极度的放大。那么鲁迅呢，曾经有个评论，他评那个《三国演义》啊，他怎么说呢？恣意写人亦颇有时，就写到人的时候啊，好像有很多毛病啊。恣意欲选刘备之长厚而视为。就想写刘备多么的忠厚，是吧？但结果写的有点伪，有点虚伪。壮诸葛之多智而俊妖，那个诸葛亮写的多聪明呢，是吧？诸葛亮，但是好像跟妖俊妖就已经不像普通的人。就是中国古代小说里边呢，就是阳刚的人物那个不是很多的啊。那诗词，中国最主要的那文学的样式，这个诗歌里面呢，也是这种阴柔的成分比较多啊。那么到了五四以后啊，作品里面所出现的英雄人物也是很少。譬如说五四那些英雄，那些年轻人，顶多也就是反抗旧的家庭束缚，反抗这个包办的婚姻，对吧？让家里出走，是这样一些时髦的青年，也是那个时代的所谓的英雄啊。像大家读过鲁迅的《伤逝》里边的奸生，是吧？跟紫鹃结合了，那么这就是当时的所谓的英雄，但是鲁迅对他是有怀疑的，他也并不是那种有阳刚之气的那个英雄。那个以后我们要讲到巴金的家里面有那个绝慧啊，是个作为一个英雄来写的，其实带有很多的书生气啊。所以到了30年代，有革命文学里面出现了很多革命家恋爱的那种青年那种形象，其实他们身上的那种英雄的气概也并不是这个突出的，因为太过概念化了。我刚才说这意思呢，就是说整个中国传统的文学阴柔之气比较重，阳刚之气比较少，历来呢
对英雄的描写是缺少的，是吧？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那么你想想看啊，三十年代出现了矛盾，出现了子夜、吴逊普这样的一个新的人物，肯定带来一种新鲜感啊，这是那个时代的英雄啊。那么子夜是写了新的人物啊，这个在以前的文坛呢，那个写的少，他出来以后带来新的东西，这就是他的贡献了，是吧？那么所以我们阅读的时候要注意啊，子夜、吴逊普他带来新的东西，特别要发现人物身上那种新的这个人格那种气质，是吧？那个作家灌注其中的对新的人格的那种想象，这确实也有他感人的地方。那么吴逊普啊，在子夜里边他是处在一个中心的位置的制高点，是吧？是矛盾的一个纠集点啊，所有的人物所有的事件呢都是围绕吴逊普而展开的，所以这种也有点类似十九世纪这个欧洲的有些浪漫的小说啊。那么过去的评论呢经常用典型环境中的典型性格来说明啊，典型环境中的典型性格。所以子夜说他的环境描写是吧，也都是为了烘托这个主人公的这个英雄的形象，确实是典型环境中的典型人物。所以子夜中人物的品格是吧，所谓的品格的制高点也是这个吴逊普，其他所有人物啊不但是配角，而且在品格的等级上好像都是比不过吴逊普的，比不过吴逊普。所以作者呢在描写吴逊普的时候是把他作为英雄来塑造的。我们可以来看其中有一段的描写啊，所以在一个场面里面呢，一群资本家啊在那边这个忌讳，大家在一块啊，各种各样的人物各种各样的表现。在这群人物里面呢，吴逊普呢是作为一个中心人物，作家是给他一个这个浓墨重彩来描写啊。你看在谈那话啊，议论当时的形势经济的状况的时候啊，只有吴逊普的眼睛里闪现了兴奋的光彩。和孙吉仁，他跟他对话的另外一个资本家尚书出交，真看不出这个细小脖子小脑袋里装有那么多高瞻远瞩的气魄。吴顺普呢就得碰到一个同志了，是吧？这个所以他碰到一个人呢，他发现这个人他对这种所谓半死不活的所谓的企业家吴逊普常常是毫不吝啬地将他打倒，把企业拉到了铁网里面来。他吴逊普呢尖利的眼光望着就是他谈判的对手孙吉仁的面孔，沉静地点点头。他具体谈什么内容我们就不要展开来说了，是吧？可是他还想知道他的对方啊，这个王和普那气魄有多大啊。这个所以这个他是这是一个铁腕的人物啊，就是在整个这个场面描写里面，这个吴逊普他变成一个中心位置，因为时间关系我们不太展开来讲，就是说变成一个中间的一个中心的一个人物，是吧？高出一头。如果从政治阶级分析的立场来分析啊，我们会认定这个刚才像讲的这个资本家写的资本家的巧起豪夺，大姨吃小姨，是吧？但作者呢好像这里带有一种赞美，就表现那个吴逊普啊跟人家谈话的时候那种极高临下啊，那种气节平庸那种大气派
所谓铁腕的人物。所以我们要注意啊，这种描写里面矛盾他的写作姿态，他对这个人物啊不完全是阶级分析，他是有他的一个情感的灌注的。所以我们注意到了吴逊普这个人物的形象，他的含义，他的心的一个方面，就是有大气魄，敢拿主意，是吧？铁腕人物，做事呢果断，是吧？当然你说要做经济的阶级的分析，说他这个资本家的一种做生意的一种具体的经济手腕一些表现，也可以这样来看啊。但从另外一个方面性格来说呢，这个矛盾呢是竭力写出他新的东西。所以吴逊普这些表现呢，跟他的出身或教育的背景都是有关系。因为这是个新人物，他是留学德国回来的，当时德国是这个世界这个科技这个先进的一个地方啊，是海归派的。所以吴逊普身上呢，处处体现了一个西方所谓的先进的气质，这都是作家的一种想象、一种理解灌输在里面。在小说的第二章啊，写到了这个吴府，就是吴逊普他家里啊，给老太爷办丧事，所有人物都出场了，矛盾都展开了。当一批资本家大大小小的都在议论时政，谈论做生意的时候，唯独吴逊普呢是显得那么睿智，那么沉稳，有过人的气量，是吧？这里也不要光是理解为他的气量就是要吞并别人，是吧？也不要理解为就是要挣钱。事实上呢，作家是想写他身上有一种理想，或者说矛盾呢是把理想灌输到吴逊普的身上。所以在我们你看啊，在第五章我们看到了吴逊普啊有一个蓝图，是吧？他想做事啊，他呢有一天他拿了一个草案来看，一边在看，一边呢就从那纸上送起了伟大的憧憬的机构来。他一边看那个草图啊，一边想象好像那个草图里面就突然就耸立着一些这个高大的建筑，什么东西呢？高大的烟窗如林，在吐着黑烟，是吧？当然这个是机械工业时代，那时候烟囱多了就表示繁荣了，是吧？现在我们就是污染，就怕污染，那是另外一个时代的变化，是吧？轮船在乘风破浪，汽车在驶过原野。他不由得微微的笑了，而他这个理想未必全是架空的。富有经验、实践经验的他，很知道事业的起点不妨小，可是计划中的规模不能不大。30年前他热心于发展故乡的时候，就是起了这样的政策。那时候他打算一个发电厂为基础，建筑起双桥王国，双桥是个地名。他亦未使没有相当的成就，但是仅仅10万人口的双桥镇和足以供他回迁，比起目前的计划来，真是小巫见大巫了。他在看那个计划，自己的资本的发展的计划的时候，他想象的是民族资本要充分的发展起来，要建立他的王国。这么想着的吴逊普便觉得双桥镇的实现，因为当时打仗的时候双桥镇实现了，不慎的怎么一回打击了，实现了实现了，我们重新干，是吧？他兴奋的脸上的包又一个一个的冒着热气，把草案放在桌子上，然后呢就和那个接下来写的他和其他人的一些对话，这样一个细节的描写。你看啊，他表现这个人物啊，他的胸怀，他的理想，虽然你可以说他是资本家挣钱，但他有他的想做事那种果断、那种远大的一种想法。所以我们呢也可以理解为这是一个想象
中国的现代化，就当时三十年代的人啊，对现代化的想象。所以这个问题啊，我们看怎么来分析啊。你如果只是揪着说是资本家挣钱啊，做阶级分析啊，那当然他就是表现了资本家的特点，确实也写出了这条。但从另一方面呢，也可以说是现代人格，现代人对中国未来的一种想象。我们知道近百年来啊，从孙中山到许多不同的派别，这个中国人现代化的想象中都有类似的东西。什么东西呢？民族复兴，因为中国要建设好，是吧？中国要强大，是吧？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这里刻画的五线谱啊，事实上是一种理想的化身，带一种浪漫的成分，也是它吸引人的地方。就当时我们想，当时的读者读这个小说，看这个地方一定会受到吴秀波这种气魄啊，这种胆识，这种这个理想所吸引。所以这个吴秀波这个人物啊，是带有理想色彩的啊，带有理想色彩。当然我们看这小说呢，对当时资本家的力量的想象也可能是有点夸大。他呢，这个矛盾想把这种想象转化为吴秀波的性格，也可能有些不真实，可能有些不真实，就有批评的，多少有点这个，有点概念吧。但他有吸引人的地方，为什么？就是理想，一种理想的力啊。另外，我们看啊，像吴秀波这样的人，他这种科学的管理的才能，他的气魄，他那个大做事那种大刀阔斧，刚毅果断，另外他讲效率，讲实际，要达到目的，为了达到目的不惜牺牲一切。当然你可以说他是挣钱，但从人格，从另外一方面来说呢，这是一种新的人格，是吧？现代社会的人格。而且吴秀波是区别于其他资本家的，他带有他个人的特点，所以我们不能说这是一个概念化的人物。刚才我们念的那个评论呢，可能比较多的提起了人物的阶级属性，过去的评论都是这样，比较多的提起了人物的阶级属性，譬如说民族资本家的两面性，当然这都是事实，他就是资本家，他也唯利是图。但对吴秀波的人格面例细致的描写我们注意不够，是吧？其实这个人物的内心呢，他的性格内涵呢，刻画是非常丰富的，他也有多面性，是个铁腕人物，但是又非常细腻，也有颓唐软弱的一面，他很刚毅啊，但也有颓唐软弱的一面。比如说他对他的弟弟妹妹，对他妻子都很专制的，当然这是一个专横的专制，但他自己呢有时又是很孤独的，是吧？所以有人评论说啊，当写到吴秀波的商场斗法的时候，想写到他怎么炒股票，怎么一个做生意，就很乏味啊。但写到他这个内心世界的时候，写到他孤独的时候，写到一个中年男人所承担的巨大的那种压力的时候，这个吴秀波就很活了，是吧？这吴秀波描写他是具有一种丰富性啊，就是刚才我说那么多的一个意思，就是说这是一个新人，中国文学史上前所未有的一种新的艺术想象，是吧？新的气质的这样一个所谓的英雄的人物，写的是成功的。另外这个人物让人家感动，为什么？带有悲剧性。吴秀波这个人呢是英雄，但他带有这种悲剧性，